家好，我是卷子。大家好，我是雷子。俺爸妈已经到饭店了，我现在来接卷子来。走吧，走。那走吧。走吧。带咱进去。今天初次见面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小雷他爸爸，那个是小雷他妈妈，这是小雷他叔叔，那个是小雷他哥哥。叔好，叔好。这是卷子他爸。旁边都是俺爸。这卷子他妈。能吃饭吗？能吃点吗？能吃呗，吃呗。快点吧，快点。其实这个猪头上那个猪蹄子上给它盖个边儿，你把猪撒着，我你撒着猪，再再把石头一会儿把它卖给俺，再再给俺要去。是俺这猪头上这猪蹄子，因为地上你是那什么？吃点吧，多吃点。好，走。走吧，你吃吧，你吃呗，叫我抱他走吧。抱他吧。那谁饿了？谁饿了？我抱他吧。谁饿了，让他抱着吧。怕你不带劲，抱他。我吃吧。好。谁饿了没事，谁饿了也不挠。吃呗。吃吧。赶紧吃菜去。好，你们来。